这胃没有毛病，能吃能喝的，但是医生却让下胃管，是不是在瞎搞呢？你要是这么想，其实就有点误会了你还真遇到一个非常有智慧的医生。经常会遇到一些患者，因为手术的原因、脑梗塞的原因，或者是老年痴呆的患者，他们的神经受损了，在吃饭的时候经常会出现咳嗽的现象。其实那是有食物或者是汤水呛到了气管里造成的咳嗽。这些患者呢，可能本来还真的吃嘛嘛香的，吃的呢还不少。让这样的患者下胃管喂饭呢，家属就会觉得是在折腾患者，很心疼。但是这种反复的吃饭的时候出现呛咳，口腔里的细菌呢大量的进入到呼吸道里，就会出现肺部频繁的感染，而且呢，这种反复的感染还会造成耐药菌的滋生，慢慢的治疗起来越来越难，甚至有的患者挺过了脑出血、脑血栓这些死亡关，最终呢却死于严重的肺部感染。所以遇到这样的患者，救命的一个非常好的治疗措施就是经胃管喂食物，就可能最大限度的避免呛咳，减少感染的风险，这才是真正有价值的心疼患者。